悬疑问答，生活中的问题、烦恼、奇怪的梦境、风水，均可在此得到回答。请收听卢军红台长的悬疑问答节目。好，听众朋友们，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今天是2017年6月18号，那么星期天，农历是5月24。好，听众朋友们，那么我们下面就开始解答听众问题。喂，你好。喂。Hello， 是台长啊。哎呀，我是台长啊，我是台长啊。哎，台长，打你真会打，最难打啊，台长。很难打啊，打不进来啊。哎，台长，昨天打你的电话，你除非你讲听不到。是吧？哎呀，台长，要不要那点酒别都给台长？啊，你说什么？因为台长昨天打台长图腾电话，好像第一个打进去，台长讲听不到就没有了。哦，是你打进来的。就没有声音了。哎呀，你打进来的，哎呀，要不要那点点别都？下次比较容易，台长才听得到。啊，对呀、啊，你念吧。那多少遍给台长？啊，念五遍。你念五遍啊？哎，台长，上次问台长的帮同学问过，那个不听他等录音，可以再问一下。哪个录音啊？问题？哪个问题、啊？没有录音啊，上次问过，等同学才听不到录音，没有录音了。是不是只要修行内心的人都会得到护法神保护，还是只有佛法不能才会有护法神护持？啊，台长，前面没听懂。是不是只要修心念经的人都会得到护法神护持，还是只有佛法不能才会有护法神护持？啊，都有。如果你只要修心念经，你如果是个善人，都会有护法神保护的。哦，但是你只要恶大于善的话，护法神就不能保护他。啊、哦，这个是同学问的，哎，我有护法神保护我，太太。哦，你好多了。好的。哎，太太，我这种批评感是谁是做了什么坏事啊？像你这种啊。啊。你看看你做了什么坏事，你话都讲不清楚，你肯定造口业了。前世啊。啊，你前世肯定造口业了，话讲不清楚，嗯、哦，明白了，你去了。好好修。哎，再来还有一个同学问的，本来要问图腾的，打台长听不到，可以帮我帮啊，开自己电话把他骂一下。嗯，台长晚年后不会有财运了、啊？这个同学要问这个问题啊。看图腾的呀？没有，台长晚年后会不会有财富？会不会有财富啊？哎，他是为了台长要看，做他看生意的。台长讲这个人不行，如果问题还可以，就好就有生意。嗯，这个东西做生意呢，第一要和气发财，和气生财。第二呢，这个人如果多行善、多积德，他财运也会好；多布施，他财运也会好。反正呢，做人呢要对得起良心，对得起啊别人，对得起自己，对不对呀？不要伤害别人啊！偷偷摸摸做事情，终有一天会被人家发现的。明白。哎，台长，这种晚年会不会有财富可以问看图腾吗？可以啊，可以啊。嗯。不懂啊，我有同学问的，不是我的。昨天如果台长听不到，没有都问了，今天。要台长把他骂几句，他要问这个问题啊，我又不敢问，打我又不敢讲，又不是，不是讲，我讲又不好了。嗯，可以啊，嗯，好吗？啊，可以啊。嗯。啊，哎，台长，如果真心，如果拜佛让佛台的真心啊，如果谈过都可以用给到嘴吗？听不懂。嗯，你好像佛台那灯芯啊，我们点了油灯啊，它的灯芯太长了，如果油灯灭了，我们用剪刀去剪掉可以吗？啊、要再点，继续点的，不能不点的，嗯。可以点啊？啊，可以点，嗯。可以啊，嗯。哎，等等，还有一个问题，如果买回来的供果啊，如果买的蛇粒可以放进佛台放五粒，还有五粒拿来吃可以吗？什么？有人讲不可以哦。什么？
干果啊，好像我们买橙啊，橙啊，水果啊，买这些回来啊，五粒拿来供佛台，五粒吃掉可以吗？五粒就是五个是吧？啊，五个，好像买的十粒，买多一点，好像有些拿来吃，这个可以，这个可以。你选出来好的供菩萨，选出来差的自己吃就可以了。嗯。哦，要讲的了，买的时候就讲了。对呀、啊，啊。哦，讲我供佛台五粒，其他的拿来吃了。对呀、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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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呀、啊。哦，明白了。哎，台长，如您先，我们你是讲。菩萨才有好像很大，看他也层楼那么大，灵性会不会很大的？灵性没那么大，灵性这么大都好了，灵性也像个人差不多大。哦，嗯，我刚刚到底不知道是不是灵性，有时二尺高，有些好像一楼高的，不知道是不是灵性。你梦见师父还是梦见谁啊？没有，不是师父，不认识的，不知道是灵性。哦，不认识的灵性，你说有这么高，应该那不是灵性，那是护法神吧？嗯。哦，护法神、啊，还有一个很一楼高的，我看看拉前面拉住很多人。哦，那一次很高，一下被小了。那可能是护法神啊，嗯。哦，不是灵性，灵性没有这么高了。没那么高，灵性能够、哦、你想这么高，怎么进得了你身体啊？嗯。哎，那今年有没有来啊？吉隆坡开法会收弟子？应该会啊。应该有啊，对呀、啊，哎，有啊，有啊，我可以拜师的，可以啊，我看你可以啊，嗯，可以啊，嗯，等下我要去看有没有位了，去申请。对啊，你看，因为你修的比我还好呢，没有了，没有台感这么好了，台长，我的气场好不好？好，好，好，好的不得了，好啊，啊，嗯，你有什么问题问台长了？好，让我。台长啊，帮我开点智慧，开点智慧，好，帮你开点智，帮你开点慧，啊，我这打进去啊，对呀、啊，我智开不了，我帮你开个会倒可以。台长，这个图腾听不到，不要那么快关了，那我再，他可以再讲多几句啊。啊，好好好好好。感恩台长。好，啊，再见，再见，嗯。台长呢是告诉大家，一个人呢要真实忏悔才能消业障啊，要懂得忏悔呢是真实的啊，比方说啊对自己的。喂，你好啊。你好师傅，弟子给师傅请安，祝师傅法体安康。谢谢。嗯，师傅，哎，师傅麻烦你给我解几个梦可以吗？第一个梦是我自己的，是有一次我梦到好多人，一起站在那边拜佛，然后好像是那个穿白色衣服的释迦牟尼佛，到了我的面前，跟我说就是让我要常拜摩尼净菩萨，也不知道是墨镜尼菩萨，师父请问这个墨镜尼菩萨是哪位菩萨啦？摩尼净菩萨，菩萨们多了。可能上辈子你跟这个菩萨比较有缘分吧，嗯。哦哦。摩尼的，那我就是摩尼，从这两个字义上来讲，就是讲智慧的，说明你这个人一辈子智慧不够。哦。嗯。哦，智慧不够。没脑子。好的。嗯。是的，师傅，没脑子，没智慧。嗯。感恩师傅，那就不用特别再供奉五位菩萨就可以，不用了，就。不用的，你就是供观世音菩萨就好。你供观世音菩萨，他们都很开心的。就是上辈子你的护法的，他知道你供观世音菩萨，他也挺开心的。嗯，好的，好的，感恩师傅。另外师傅就是，前几个星期就是我自己的外婆呢，往生了。哦、往生了之后呢，就是我们全家有给他那个烧送小房子，然后呢。就是那天我听见师傅就是说在那个电台里边说，如果打不进师傅的图腾电话，可以想着观世音菩萨，想着师傅，晚上可能师傅就会到梦里来。然后那天真的师傅你很慈悲，您的法身就到我梦里来，给我就是说看图腾。那我就当时在梦里就报了我外婆的那个名字，然后您就当时就跟我说，好像说我的外，哎呀。关键的时候断线了，你看，啊，你看看他，我外婆不让他讲，
或者护法神不让他讲，哎呀，可惜了。师父在梦中法身讲的绝对准确的，你们记住好了。嗯，没办法，最近电话也是怪怪的。嗯，打进来，打进来。嗯，你看沟通了，通了之后，好久不讲话，但是呢，他听得见我声音，我听不见他的声音，只能等了。等了时间呢，台长呢再跟大家继续啊白话佛法的沟通。嗯，那有时候一个人啊说，我们说漏不能有漏，漏这个东西非常可怕啊，你一边在赚钱一边在花钱，有时候漏的厉害了，就等于花钱花的多了，你赚的再多你还是个穷人，所以一定要懂得啊，要保持好自己的啊这个福报啊，不要让它有漏啊，不，福分要保护好啊，而且呢要让自己的拥有的福分呢啊不断的增加啊，不要去漏啊，一漏啊你就出麻烦了，你就福报就漏光了。喂，你好。喂啊，师父你好。你好，我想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卢台长师父，看帮我看图腾。今天不看图腾的。喂。今天不看图腾。不看图腾。啊，你有这二四六看图腾，今天是礼拜天。啊，昨天晚上我是听啊听那个我们在猫宝弟师兄说啊可以看图腾，那个。看图腾是二四六。啊，今天呢是那你可以告诉我大概什么情况，我可以教教你念点什么经。啊、我是刚才学念念经一个多月，啊、后来我就昨天晚上有个位师兄帮我打了电话请师父解梦，还有另外一个梦我都忘记梦了。因为我保两个梦，一个是我父亲，一个是我母亲，他们两个都已经去世了。啊，那就是要你要给他们念经了。啊，对，他在晚上啊，卢台长啊，师父啊，叫我念啊49遍小房子给我自己，还有49遍给我母亲。当然我，但是我想我才学念，就是那个师兄告诉师父。我才学念一个多月，那我二姐又念的，就是我二姐帮了我念49遍给我母亲，啊，我自己呢，我自己念49遍。嗯，可以啊。啊，可以的。嗯，就是我做了那个梦，一切都不舒服，很辛苦，对啊、很辛苦，念经也念不来，吐里吐吐，身体很累，很累。你知道吗，老妈妈，你知道吗？我问你一句话，嗯，人家欠你的钱，你去问人家要了，人家如果还不出你，你会不会弄他？嗯，对不对呀？我在那个梦，昨天晚上那个媳妇觉得梦都好像啊，那个梦没有给那个全部的那个梦里面全部，就是说我敲了梦啊。有一个老人人家打开门，我跟他说救救命，老虎要吃我们。后来他就说不救不救。后来我看见他看电视台里面那个他家，我说这个人有功夫的，怎么心情不好呢？怎么不救呢？看他家里面都是有功夫台，怎么他不救？我都跟我妈妈说，我妈妈说算了，我们一起跑了，不要让老虎吃掉，就我们就一起跑前面，他老虎在前面，跑后面，他老虎在后面，跑要电梯里面，老虎在电梯里面。后来就是我就每天早上都高闹钟，大家起来念经的嘛，就那后来就。梦还没有播完，把那个闹钟就吵醒了，就是这样子了。你要记住了。我一天身体不舒服，播了这个梦，对了，身体不舒服。这个梦呢，我告诉你，就是你开始还债，
你还的不够、嗯、好的不够，我会把那个，但是我母亲那个是我二姐帮我不帮我念，因为她念经比我多，经验比我多、嗯、就是她站在她帮我念那个四十九遍给我母亲、嗯、啊，我自己呢我会念四十九遍还债。嗯，好啊。啊，还有我家里啊，我就是那个啊，我有三房，第一房的大那个主房就是我自己和那我女孩睡，第二房呢就是我先生睡，因为他要做晚班，他不要吵我，他要不要吵啊、不要我吵他，因为我是会打碰的，就是啊、我女孩就睡第三间房间，第三间房间就是啊、每个人出来就说你这个屋子不干净，有灵性，我都不相信，我说我出来好几年十几年了，我又没有感觉什么，又没有看见什么，他又没有怎么弄我，怎么你们外面人来的做很多饭呢，后来我就也不要去听他们，后来我现在才学佛，我才感觉到真的好像家里有女性，就我就把那个去富头那边把那个小收音机请回来，就想把那个收音机放我大女儿的房间，我一放大悲咒，他就我就整边放了大悲咒，我还把他房间搞干净，后来我就把那个垃圾全部去丢了，那个厕所那边去丢，我就看我先生明明他是午饭的，他是穿那蓝的衣服，我说这为什么家里会多一个人呢，三个人呢，后来我一准备我看他跑进去我先生的啊房间里面，后来我一看不对呢，我先生穿的蓝的衣服，我看见那个是黑的衣服，后来我就也没有说什么，我就只有讲一句英文，我说请你出去，就这样子。那我得催他了吗？不会的，你给他念经就好了。嗯，我告诉你，你这是叫白天见鬼啊。嗯，这个是白天啊，白天吃午饭的时候、啊、对呀、啊，所以我说你白天见鬼了呀。啊，是看得到的呀，这什么稀奇啦？嗯，我告诉你，我这个人也是啊，眼睛啊，图上看见别人看不见的东西，还有感受到啊，别人没有感受的那些东西，还有我有闻到那些东西，别人没有闻到，我这个人我不知道。对了，就是。啊，我是这样子的，我可以感觉到我爸爸来看我，我可以感觉到我妈妈来了，哎、我可以感觉到我。去年才有一个小姐告诉我，又感觉到我又闻到她的味道，她来看我，我又我又感觉又闻到她。你不要刻意去看，这叫什么你知道吧，不要刻意去看，明白了吗？嗯，她你这个算小通灵、再说一遍，我没有听清楚，我说你这是小通灵，所以你不要就经常去看啊，他自然的看到就算了，你不要有意的去看，嗯、否则的话你会得神经病的，明白了吗？我知道，那我以前都有看到我家里，我以前都这样子，后来我之前有请了一个法师，他那时候是风水先生，他就是我来帮我把那个全部东西都搞了，我又丢了一个孩子，他又帮他说帮我把那个孩子已经吐了。后来他就向我要这么多钱，后来我就没办法，我说为了我自己的健康，为了我家一家人的啊平平安安，我愿意把这个钱给他啊，我们中国人怎么说退财在灾这样子，后来我就说好了给他，他要给他我就给他，后来第二次他来他又要这样子的父母，我又给他，后来他又弄什么大东西给我的说那就是给你保护你的，然后来我刚才我儿子跟我说不要全部把东西全部拿下来啊，他所给的东西全部拿个红布包了，就丢那些图啊，跟观音菩萨说
啊，之前我不懂事，要我已经见了，请了叫别人见，见了这么多的人啊，为了我家庭的你现在知道了吗？为了我自己的健康，你现在知道了吗？后来就什么都没有，你现在没有发现，什么都没有帮到。你现在知道吗？这就叫骗子，喂喂喂喂喂，你知道吗？这就叫骗子，现在明白吗？啊，一大堆一大堆，还要要两千多块，我说啊妈哎，我去哪里拿两千多块？我又没有做工，他说你没关系，你可以再办，你就告诉我，我来。我说我不能啊，我说我很多很多那个 bill 要付，我把那个 bill 都打给他，你看我这个月要付多少钱，我哪里去哪里，全部快给你啊。好了好了，不要讲了，老妈妈你记住了，我们心灵法门不要你一分钱的。叫你好，我知道，我今天要不是说你们心里把这钱问我钱，今天我的我给就是我愿意给的，我都有放生，现在我血液没事，放一百斤的鱼。老妈妈，你记住我句话，好了，你不要讲了，你好好念经吧，我听了已经听了不少了。啊，我真的，不能帮吗？我想。好了，你不要接电话了。卢台长，好吗？给我那个看图图。好。你246打电话来好吗？啊，嗯，好了好了，接电话吧，谢谢，接电话接电话。喂，你好。王一师傅。啊，你好。哦，师傅好，弟子给师傅请安。啊。嗯，我想帮同修问两个梦。啊。嗯，第一个梦呢是，他有想知道他的前世。他心里想的前世是怎么回事，后来就做到一个梦，梦到是在天上，但是不是很高的天，梦到一个笼子里面是装一些犯错的人，他就梦到守门的人本来有要关一个女的进去，但是对这个女的动情了，然后就没有关她，就放了她，然后他想问他是其中哪一个。啊，他就是关门的人，就是关是关注人家的人，动情了，他从天上掉下来了。对对对，我也是这么想的。嗯，因为他真是特别怕犯错误。嗯，他就是很怕犯错误。他是天上掉下来了，在天上犯错误了。嗯。哦。啊。那他会，那个女的也会在他的生活中出现吗？会，会对他特别好，说不定会爱他，这种都可能。哦。啊。哦。嗯。嗯，那第二个梦是这样的，这个同修呢，他本身已经许愿那个不结婚了，就是清修了，但是他做梦，他梦见师傅让他上楼上办公室，说你快来那个你的那个婆婆在呢，然后他说哎呀我都许愿不结婚了，然后他就不想去，但是师傅就让他去，然后他就后来最后他就还是没去，然后他在楼梯口碰到一个女生，他觉得这个人是跟那个她的婆婆有关系的，然后反正她就是没去了。那个她问师傅这是怎么回事？这首先她婆婆她结过婚没有啦？她没有，但她许愿已经不结，她已经许愿不结婚了。那没有婆婆的是吧？没有，就是说是将来的。啊，那很简单，啊，很简单了，那就说明她将来的命根当中应该有婚姻的。她必须要念掉许愿的话是许愿，但是要念掉。不念掉这段缘分的话还会有。哦，后来师傅是亲自送那个他那个未来的婆婆下楼的。那就是我帮他，因为他许了愿了，说在这辈子不结婚了，师傅等于帮他做调解人，让他这段婚姻就是慢慢的没有了。师傅经常做这种事情的。啊，谢谢师傅，感恩师傅。第三个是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就是有个同修他命中那个烂桃花很多，然后他就问他这个姐姐咒可不可以一直108遍念下去，念这个化解恶缘和情债。要的。啊，可以不听的。烂桃花太多的话必须念，不念的话会出事的。啊。嗯。那就是什么时候觉得自己清净了就可以减下来是吗？对呀，就是这样。啊，嗯。嗯，明白了，师傅。那个还想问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就是那个大悲咒，就是家里面放那个大悲咒，百人合唱大悲咒。我想问这个大悲咒，如果它的覆盖面积能有多大？就轻轻的放，它能够覆盖？你只要放，只要有电波出来，灵性就知道。
那就是整个家，比如说楼上楼下，或者是面积比较大的话，需要多放几个。多放一个就可以了，放一个响一点。放一个就可以、啊。放一个响一点就可以，放两个也蛮好。响一点的。因为你要是再放一个也好，哦、两个离得太远的话，你应该放两个。嗯。哦，明白。就是百人合唱最好。嗯嗯，明白了，师傅。那个还有一个，那个还想再问师傅一个梦。嗯，就是有个同修，他梦见另外一个同修，可能是要，就是突然跟他说他不想去参加法会了。然后他就这个做梦同修说，那你不去的话，你求的事情怎么办呢？然后那个同修说，对啊，说但是我护照找不到了。然后这个做梦同修去帮他找护照，就是一直带他去找护照。后来找到了，应该是找到了。然后但是带他就是从挺黑的地方，就是把他带出来。然后做完梦，这个做梦同修就病了好几天，是替他背业了是吗？对，100%的。那等于也是帮了他了吧？对呀、啊，帮人家背业的时候嘛，肯定帮了他了。嗯，因为这个人他梦见几次这个那个梦里的那个同修，可能是有点不想修了那种感觉。嗯，我告诉你，懈怠的话很可怕的。嗯嗯嗯，是的，对，有的时候都不知道自己懈怠，这个就更可怕了，很危险的。嗯，是的，有时候真的就觉得自己还挺精进的，但其实已经懈怠了。嗯，这个挺可怕的。嗯嗯。那个，其他的我没有问题了。那个做梦的那个同修想跟师傅说，祝您父亲节快乐。好，谢谢谢谢。嗯，好，我也想跟您说，祝您父亲节快乐。啊，谢谢，谢谢师傅。孩子啊，好孩子。谢谢师傅。好，再见。嗯、师傅，我们有什么做的不对的，您一定要多告诉我们，有时候真的自己不知道。好的。嗯，我会。谢谢您。好，再见，谢谢再见，再见。嗯。喂，你好。喂，师傅好。你好。哎，你好，感恩师傅。啊。谢谢师傅上次把我电话加进来了，谢谢师傅。嗯。我给师傅做首诗。嗯。为了众生千般苦，历尽磨难不等闲，心中慈悲常挂念，弟子今日特感恩。嗯，我替所有打不进电话的同修和默默无闻跟着师傅一门精进好好修的师兄们祝福师傅法体安康，心灵法门在全世界弘扬，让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大爱照遍广大三千大千世界。今天是父亲节，祝福我们的师傅父亲节日快乐。我们爱师傅，我们爱观世音菩萨。啊、谢谢师傅。啊，谢谢你。嗯，谢谢师傅。师傅，昨天我梦到斗战胜佛了，他带着我往天上飞。我说你飞得太快了，你等我一会儿。然后一着急就醒了，师傅。嗯。这个梦，师傅是代表斗战胜佛在带着我往上走吗？对呀、啊，斗战胜佛嘛，他也是一个大佛呀，他把你带到天上去嘛，让你看看了，让你不要懈怠呀。嗯。谢谢师傅。啊。师傅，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最近每次打电话之前，就是感觉身上可难受了，然后感觉自己气都喘不上来了，然后还感觉肩膀上背了一口大沉锅似的，然后就感觉特别不舒服，就打电话的前半个小时我就开始难受，嗯，然后我得给自己烧几张小房子才能行，然后师傅这是为啥呢？这个为啥呢？很简单了，念经嘛，就是一个来消业呀。一个是给自己消业之后给自己带来福分呢、啊，啊，所以呢，很多人业没消完，那你当然会难受啊。你如果这件事情你不去碰它，可能也就淡淡了。但是你一碰它，就像一个伤口，你一碰它，它就会痛呀。明白了吗？嗯，明白了。谢谢师傅。嗯，感恩师傅。我最后还有一个。4月份我接到一个开示，我想给师傅读一下。我感觉上是斗战胜佛开示的，然后那个师傅慈悲验证一下。莲花就是你的佛根，也就是你的佛性，只有你在人间拼命的努力消业，不造新业，这朵莲花才会越来越粗壮，根茎才会越来越好，莲花开得越大，
你别小看一朵莲花的作用，它可以帮你挡灾的。有了事情，莲花会抖一抖，或者一亮一暗，会有很多的提示。这时候天上看莲花的童子就会禀报菩萨，菩萨就会依缘去提醒、托梦或者感应，让本人有感觉，这样此人就会化解灾难，遇难成祥。当然前提是念经，所以莲花是你修行的火爆，也是你成佛的根本。如果不好好修，导致莲花掉下来了，天上的护佑没有了，那就真的是灰暗的时间开始了。任何一个劫难可能都会带你走，就像一个政府官员之前为百姓造福，纪检委发现违纪犯错当场拉走，不管你是否已经退休，只要你在人间就一定要承受此等果报。所以莲花是修行人的护法神，只要你不去造恶口、两舌、绮语、诽谤别人、开悟法门、借佛敛财、邪淫、贪得无厌、杀生、盗窃等等几大诸罪，你潜心向佛，默默无闻的好好修，该弘法度人要去度人，该干什么干什么，那么你的莲花就会扎在天上。否则身为佛子已经发愿常随佛学，但是自己本身境界又不到位，就好比夸下海口欺骗菩萨一样，此等众生莲花也容易掉下来。所谓一切相不可得，一切法不可得，只有正精进、真精进、大精进者方可获得。所以人间不好修，不是拜师之后就诸佛庇护一定能上天了，有这种想法的人那是真不开悟。举个简单例子，如果你拜师之后不努力，就算天天台长给你托梦加持你，菩萨护法天天照看着你，你自己不觉悟，最后上天的不会是你，因为你以为短短的加持会是你永久的保障吗？只有开悟的人才会努力精进。所以这就是师父让你们用心读白话佛法的重要性，并不是说你读了就是用心读。什么意思？读跟用心读是两个概念，一个是敷衍了事，其中包含着认真与不认真两种。用心读是不比速度，比质度。什么叫质度？质度就是质量，就是用你的佛心与佛性去观，两个相差甚多。所以我劝在家的弟子们，你们一定要好好研读师父的白话佛法，要吸收，不要比速度。什么我今天读了七天了，你读了几天了，只要你不吸收，你今天读一本都没有今天读一篇认真的那个人获益。所以你们要明白呀，白话佛法里面注入了诸佛菩萨和观世音菩萨的能量与智慧，各种妙处可以让你们开悟，接收更多的佛菩萨的气场，一些的小毛病通过看白话佛法也会慢慢神奇消掉。你们不要不相信呐、以为简简单单一篇文章作用这么大，我告诉你们没错。不要用人间的眼睛去看佛菩萨的境界，拿人间的想法去想佛菩萨你就错了。佛菩萨都是大慈大悲的，他们想让他们无始劫以来的所有缘分都能够成佛，所以诸佛菩萨救度众生心切，不光观世音菩萨在救度众生，诸佛菩萨也在努力的救拔本国土的诸众生。所以开悟要用妙法白话佛法，倾其广大圆满的智慧，里面的语言似深似浅，根据众生的根基自然显化，可以让广大的佛友开启无边的智慧。前提是要学呀，这么好的法宝你们不看或者不往深入里看，真的很可惜，会错失很多机会的。我希望广大的佛友们今天听我讲过之后，可以发菩提心，重新端正自己学佛的态度，做事情用心做，修心用心修，不要台长在的时候你们千呼万唤佛菩萨，台长不在身边了你们就自我膨胀了，这样不行的，不改不可以的。学佛不是满身毛病满身缺点自己还不悔改，那样不会成佛，要低调沉稳，像麦穗一样，个子高高的，头低低的，谨慎小心，不造新业的修，否则不好好努力的话，今生你的努力只能换来来世的人天福报，想要上天难呢。
奉劝大家，学佛修心一定要正信正念，不要随波逐流，像墙头草一样，要像柱子，任何人想要走过去只能绕着走，不要漂浮妄动的心，飘飘摇摇，这样会给你的一生带来后悔的。记住吧，成佛不是那么简单的，看看你们的师父，看所有法门的弘法人，哪一个不是精进低调小心的修，只有不懂的人才会觉得成佛很简单。好好跟师父学吧，要珍惜师父，师父为了你们悲业太多，一场法会上身上手上一排排伤，真心的为他难过，师父真的很坚强，我们作为护法能够为这么一位尽心尽力的弘法人做护法，我们也是理所应当，真心感恩观世音菩萨能够给末法时期的佛子们这么好的指引，多少佛子能够受益回天，真心努力吧，你们要珍惜师父，师父老了走不动了，如果弟子们再做得不好，师父可能以后法会就不去你们那儿了，你们要珍惜啊，你们坐飞机返程几个小时都困乏的不行，你们的师父你们也要爱护呀，否则哪一天就是你们哭的时候了，珍惜吧，一定要让大家知道，只有自己懂得自己努力监督自己了，你就成功了，不需要佛菩萨监督，佛菩萨只会给你方向，自己以为自己做一件事情没有人知道，那受苦的只有你自己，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台长慈悲，感恩同学，感恩金刚护法，没了师父。喂师父，嗯，叽里哇啦叽里哇啦讲了，师父睡着了。嗯，谢谢师傅。对不起，对不起。好，我没什么那个说的了，师傅，谢谢您。你不让我讲的话，我就要睡着了。你也跟我有沟通的，好吧？好，好的，就这样，再见，谢谢师傅，再见。好了，再见，师傅，再见，春节快乐，拜拜。大家知道师傅有多累了，真的，你只要一会儿功夫我就能睡觉。喂，你好。喂。喂。哎，师傅好。师傅稍等。哎，师傅好，弟子给安师台长请安，师傅。你好，讲吧。哎，师傅好，弟子给安师台长请安，师傅。今天是父亲节，首先祝您。祝您节日快乐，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师傅您辛苦了，师傅。谢谢谢谢，师傅，昨天晚上梦到，我就想给师傅做首诗吧。哎，昨天晚上确实梦到了做诗了，但是梦醒了之后啥也记不得了。我啥记不得？我找一个同，我找一个同修做了首诗，就献给师傅哈。他说是：慈航普渡有缘人，历经磨难修心人。慈悲成愿观自在，佛子孝心，佛子诚心孝感恩。四句诗。好，谢谢。没人咋、咋没人鼓掌啊？来，我来帮你鼓两下。谢谢师傅。师傅，师傅，今天是父亲节啊！我听到有同修，人家他们买了给师，就是买了二斤以上的甲鱼啊，二斤三斤的都在给师傅放。对呀、他们买了。师傅特别感恩他们。师傅，您今天是不是感觉身体很好啊？感觉特别发喜啊，感受到他们对你们的。就是因为刚才听了那位前面那位佛友念了一首诗之后，把我念睡着了。现在醒过来之后特别舒服。哈哈哈哈。哎，师傅真的是，你这样子，一定是同，就是你说弟子们最关心的就是你的身体，就唯一关心就你的身体，一定要保重好身体，师傅。身体真的是重要，师傅，弟子有几个问题想问您，就是你像这个，他们说是今年不是六月份嘛，有个不是观音菩萨，观音菩萨圣诞日嘛，他的有个闰六月，闰六月就两个六月，那这个菩萨的节日的话，他是过第一个还是过第二个，还是两个都过呢？没，一般都是过去讲过的，过第一个呀，过第一个，那第二个更重要，更有效吗？如果过第二个的话，其实呢，其实你这个是新了，是新了。比方说，举个简单例子，人家过生日，对不对啊？你今天比方说是正好是父亲过去，你的父亲还上班，今天实在没时间加班，不能过生日，好放在提早一天吧，对不对啊？好，
那么父亲照样像过节一样开心，那么这是为什么呢？这是一个心呀，人的一个心呀，一个心，对不对啊？啊，对对对，哦，明白了。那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您师傅也说过，在气场不好的地方念经不要出声音，就是说过，比如在医院工作，如果长期不念出声音，又会伤血，怎么办呢？师傅有好的方法吗？师傅有啊，你可以出声音啊，白天可以出一点点的，一点点。啊，你出气可以啊。你不出声音出气不可以啊？嗯，可以。你不是说把嘴巴抿着这么念的，那肯定伤血了，对不对啊？明白了，明白了。好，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你看，有的人生活不错，但经常不开心；有的人生活一般，但是平时很开心。请问师傅，不开心是什么因果？做什么布施才能让平时经常的开心起来呢？师傅，平衡呀，平衡心呀，慈悲心、平衡心都是让你开心呀。因为什么呢？当你开心的时候，因为你想通了，想明白了。你不嫉妒别人就开心，你不恨别人就开心，你不烦恼就开心。你如果没有烦恼，没有嫉妒，没有恨，那你当然开心了。那么怎么样去除这三个呢？那么就是要想通，想明白，要平衡心啊，想想自己不知道比人家好多少呢，对不对啊？对对对对对，是啊，你看是吧？最近不是伦敦那个大楼的大火，你哎呦，烧掉多少家啊？你知道吗？很多一家四口人呢，全烧死啊。逃都逃不出来啊，最后烧出来就是个空壳子了，可怜的。哎呦，你们想想看呢，人呢有时候真的很可怜的，真的。逃逃不出来。师傅平安就是，师傅的平安是就是福啊，这就是共业感召是吧？是吧？对啊，共业。但你们大家一起做坏事啊，一起吃活的，一起杀业，来的时候嘛，大家整个大楼里一起受报。明白。那师傅，那你曾经讲过有一个案例啊，你曾经讲过，不是空姐知道，就是只要这个飞机上有一个吃素的，空姐就肯定会很放心，她说这个飞机会非常平安的。对呀、啊。那为什么他这是一个个案，就是一个人吃素，那其他的人不吃素，为什么他这个共业和这个一个单独吃素的怎么去理解呢？师傅，那我问你一句话呀，比方说你要看这个人厉害不厉害了，空姐她只是知道有人吃素，至少说这个飞机上有善良的人来了，菩萨就会保佑呀，对不对啊？啊，是这概念。我举个简单例子，我一个人坐飞机，这个飞机上就算都不吃素的话，我坐在上面，你说这飞机应该安全不啦？啊，绝对安全，百分之二百安全。那好了，不是你就是一个好人，不就是庇应所有的人呐，对不对啊？你一人行善，对对对，全家争光啊，对不对？两人行善，全家光荣啊，对不对啊？是，他以前就是类似是不是说一人得道那个鸡犬升天，鸡犬升天。不好意思说了。师傅啊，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我接着问，就是说。就是说是你像这初一十五的大日子，就是菩萨慈悲可以让我们多念礼佛，请问师父，这些可以多念礼佛的日子是根据天时的紧迫，修行人的增加而扩大，从而给我们更多的念礼佛的机会，这些是不是天上决定的，不轻易改变？师父，是啊，这天上菩萨多的时候，你念礼佛当然效果好了。明白明白。那师傅，您在解答听众来信中有一个案例，是一位同修被地府重新计算福报，请问师傅，一般人重新计算这个改动幅度最大能达到多少呢？什么样的情况被地府重新计算福报呢？大恶大善才会改变。大恶大善。大恶大善。那师傅，为什么地府会再给他重新计算？就是说他大善了，那地府就会特别关注去调查。对，比方说你这个人过去有很多的劫，你大善了，那菩萨就帮你重新来策划你的人生了。举个简单例子，我曾经讲过，这个人过去一直没怎么了，对不对啊？但是他有一次英勇救人，报纸一登啊，全民学习。这个人大善改变他所有的命运，对不对啊？
哦，明白了。那师傅，您说的这个大善，你有包括哪些方面呢？你给大家说一下吧。大善啊，比方说你这个人不顾自己，奋勇救人。嗯嗯嗯，不怕伤到自己再去救人，对不对啊？在人间，比方说人家掉水里你去救了，或者怎么样了，或者怎么样了，你说其实最大的善就是我们现在渡人呀，救人啊！你说你渡人的时候，人家感恩你不啦？你说你去销售东西给人家，人家拿了你的东西，因为你他付了钱了，他还会对你不好，他觉得你赚他钱的。你说说看，我们去救人的时候，人家为什么会感恩我们？我们什么都不要，对不对？对对对对。啊，无私的，你要没有目的的话，你就高尚了。你比方说，你一个人也是这样的，对不对啊？你无价了，无价才是宝啊，无价之宝啊，对不对啊？你一个再有名的人，你只要有价格，你这个人就不值钱的。你为什么？你只要有钱，你就能买到他，对不对啊？现在的女孩子为什么不值钱了？啊，你只要给我一个房子，我就嫁给你。嫁房子还嫁人啦？那过去的女的为什么呢？嫁品德呀、啊，对不对啊？这个男的品德好，我才嫁给你的。品德不好，我情愿一辈子一个人。你这坏男人，我就有钱我也不嫁给你啊。那这叫德呀？德啊！哎、嗯，现在人没德，要钱，要物欲。我昨天晚上讲那个故事。这老鼠掉在米缸里了，开心啊！哎呀，我有的吃了，吃啊吃啊吃啊，把这个自己越吃越低，越吃越低，一个月下来，这个米全部到了下面了，它爬不出来了，爬不出来，最后被人家看见，顺手抓起来就杀掉了。你到底说是老鼠吃米还是米吃老鼠啊？现在的世界上的欲望就是这样啊！你为了买个房子，一辈子做房奴啊！对不对啊？师傅，我刚前天看到了一个那个就是房地产打了一个广告，他是这样说的：你不买房，你怎么去见丈母娘？哎呀，真的是！你不买房，你怎么见丈母娘？就是这样啊！你想想看啊，咱们就是利用这个。对不对啊？你可以问叫务虚啊，你务虚啊，你可以叫房地产，你说呀。你不给我房，我怎么买得起啊？你要送给我房，我就有了。开玩笑了。嗯，就是师傅这个物欲，你看现在真的是被物欲所迷惑。对啊，现在什么都买得到，什么贞操，什么道德，什么品格，花钱就能买。你说这个什么社会啊？所以不可以的，对不对啊？资本主义社会腐败嘛，就在这种地方呀。啊，对不对啊？你花点钱你就出去玩女人了，你花点钱你就可以出去干为所欲为，干什么就干什么了，这不可以的。这人伦道德呢，中华文化五千年的传承的历史，这么高这么优秀的文化都到哪去了？人要以精神活着的，不能靠着欲望活着的。师傅，我们老祖宗的仁义礼智信真的是非常重要，师傅。对呀、啊，再有在弘扬中华传统文化，就是为了拯救人心啊。所以佛陀早就看出来末法时期人心可畏，对不对啊？人为欲望活着，所以佛陀很伤心的，他看到的将来嘛，所以他在这个《涅槃经》里边讲得很清楚嘛。就是讲这些呀、啊。现在全部应验了，对对对，佛陀当年讲的话，你当时你用当时的目光看看，不可能的，但是现在全部验证了、对不对啊？是啊，你看他不说天飞鸟在天上飞就是飞机，对、啊、现在水旱不调，要不就有个地方旱了，要不有个地方就涝了，对啊，那就这样讲嘛。哎，过去还说了，就过去呢，移山倒海嘛，对不对啊？现在不是不是现在不是造海吗？造海，填海造田嘛，都是这样。啊，填海造，对不对啊？师傅啊，那今天是父亲节，师傅啊，您师傅，如您给大家讲讲如何去做到像你一样的无我吗？师傅，很简单，我觉得一个人要做到无我，首先要想着别人，永远要想着别人，要爱别人。一个爱是永恒的爱，佛陀爱我们，我们爱佛陀，观世音菩萨爱我们，我们爱观世音菩萨。
在这个世界上要感恩所有的一切的众生，感恩一切大家对我们好过的人，自己的感恩父母亲，感恩自己的爷爷奶奶、爸爸妈妈，感恩这个社会上给你造福的所有的一切人。天天活在这个世界上，心中要存感恩心。你要懂得你怎么样能够让自己更好的对别人好，就是对自己好。所以一个人要无我的话，就是要没有自己想着别人。去看看哪些英雄不就是因为无我他才创造出业绩，对不对啊？对，焦裕禄好党员，他为什么？他就是的，他无我呀，他只想到村里的村里的老百姓，所以他一心为公嘛，所以一心为公，对不对啊？就是天下为公嘛，对不对啊？啊，孙中山先生也是这样讲的嘛。所以要懂得放弃自己，实际上就是最好的改变自己，改变自己才能无我，无我才能有他，有他人在心中，那你这个人就活在别人的心中了，对不对啊？对，那师傅，你像刚才提到焦裕禄，他其实人家在人间已经是人间菩萨了，一心为民服务。对对，他真的，他是两袖清风啊，一直为他们的老百姓。他这种人真的是好，所以当年啊，值得提倡的，向他学习。你看他自己肝不好，累的嘞，他还是为众生啊。所以这些人都值得我们学习的。所以师父现在就是在学习，是吧？学习观世音菩萨无我的救度众生。嗯，那你看看我累成这样，我为什么还要救大家？就是你看我不断的解答，我解答完之后，人家开心了。人家放下心了，这就是功德呀，对不对呀？那师傅，您就是不要太累了，你可以安排您下边那些同学啊，是佛弟子去干，你太累了。哎呀，对呀，那些秘书处孩子已经不错了，哎，很多的我们东方台，还有我们悉尼的一些佛友已经对台长很好了，他们已经是一直在弘法呀，帮助我们电台。有时候的确是。也的确是真的是比较累一点，但是呢还好有这么多的佛子，他们大家一起在末法时期在救度众生啊，在为了这个慈悲啊，弘法事业在奉献自己每个人的这个能力啊贡献，所以这个已经很不容易了啊。明白了，谢谢师傅您的慈悲呀、啊！哎呀，师傅真的想起看到就是想起您的模样在脑海中，真的就是想哭啊，真的，您就是那种慈悲大爱啊，就是那种帮助别人。哎呀，是啊，你看看你们想哭，我也想哭，因为我为什么特别喜欢老年人？因为我每一次看见老年人，我都不知道他们能不能下次再看见台长，因为我都觉得他们的日子总是比我们年轻人要短一点，所以更要对他们好一点。这些老妈妈，谁要是再跟老妈妈、老伯伯去争的话，谁还学什么佛啊？要忍让啊，那些老妈妈老伯伯让我们多看看师傅啊，多握握手啊，他们真的是再过一次少一次的，所以要对他们好一点呢。我们学佛要落实在行动上的，嘴巴里说哎呀学师傅慈悲啊，看见师傅了冲到前面，都把老妈妈老伯伯都拱在后面，他们年纪大呀，被你们拱的呢，真的七颠八倒的都不可以的，对不对啊？对，那师傅以后再跟师傅握手的时候，如果他有这个心让给老妈妈，让这个机会让给老妈妈，又是功德，这都是有功德。对呀、啊，你想看老妈妈给他多加持一天，说不定他又能多活一点时间呢，对不对啊？对，啊，你们年轻啊，年轻人们有的是机会，还能自己修，因为老妈妈以后连修自己的时间都没有了。所以他们只能先消业障，他们在家自己要修福就很难了，明白了吗？明白了。师傅，您当时看那个你的法会视频，你真的是那对那老妈妈那个眼神啊，师傅真的想起来就是哎呀，很慈悲啊，我很舍不得他们的，我很爱年纪大的人的，我就可怜他们，我觉得他们一辈子真的过到这里稀里糊涂的，很可怜。啊，高，要有高门上佛法。对呀、啊，他刚刚学佛，所以要鼓励他。我看见他们的眼神，我就觉得他们真的很无助啊。所以师父要给他们慈爱，要给他们很多的爱。我不管从眼睛里啊，从手上啊，握手啊，
我对老妈妈，你看我很多对老妈妈、老婆婆握手，我都是两个手，尽量多给他们点加持，对不对啊？啊，对对对对，明白了。嗯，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您在不是六月四号的节目问答里开示这个“玉”这个字吗？不是一个金字旁一个玉吗？你说这个字叫金玉良缘。对啊，金字边旁。边上有个玉，就是金玉，金玉财运各方面都有了，而且这个玉还、啊、玉字还有一点，就是那个水、嗯，而且这个玉字还有一个王，人家就说为王，占山为王，嗯，什么为王呢？至少一个小王星啊。请问师傅，既然这个玉字这么好，那么是不是适合所有属相的人呢？是不一定的，不一定的，嗯，不一定的，玉字如果金木水火土缺金的人就可以用啊。哦，你去看看，有一个神探，美国的神探是华人，叫李昌钰，对不对啊？哦，是是，对对对。啊，你看这个人嘛，就是他就是用个玉字嘛，对不对啊？哦，是，并且李昌钰他是信佛的，并且是。对呀、啊，他不信佛，你说搞这种工作的人能不信佛？不信佛出点事怎么办？哼。他并且他这种破案很多来自于他自己的个人灵感，他这种分析是不是菩，是不是或者是护法神菩萨帮给他这种灵感？想都不要讲的。其实很多人，你比方说 Polo、嗯、那个对对那个东方神探，很多都是灵感的、啊。当年包公破案，对不对啊？全部都是灵感的、啊。你说很多警察能够破案，他人家想不到，那这个警察局长他想到了。他就破案了、嗯、啊，对不对啊？嗯，哦，明白了。是，其实他是做的非常正，但是呢，菩萨也是在帮他给，所以给他灵感，是吧，师傅？对了，就是包公他在人间判案，对不对啊？天上地下都在帮他，所以他可以上天，可以入地啊，对不对啊？哎，师傅，那你以前看过包青天吗？我很喜欢看。哎，对呀、啊，包青天，我可以告诉你，包青天都在帮心灵法门的。哎呀，太好了，太好了！我告诉你，啊、你们都不知道的。我有些事情，很多事情都是包公在帮我们，啊、刚正不阿呀。师父学了他很多东西，真的。是，他包青天他头上那个月牙有什么样的作用啊？师父？哎呀，就是这个，他可以到地下，也可以在天上。嗯，他、这个月牙就是阴啊。就是阴阳两极他都能去。啊、一半是月亮，一半是太阳。他阴阳两极他都能去。所以你看有些案件杀人呢，因为过去也没什么取证，也没什么现代化科技。所以他泡不出来，好，包公晚上就魂魄就到下面去了。那地府的阎王就告诉他怎么情况，让他看到。他上来之后一审这个犯人，他，你啊毒啊，你当时办案是怎么情况，帮他讲出来。这个人一听吓傻了，以为有人看见了，全部讲出来了。嗯，哎呀，就是这样。哎，那师傅，你讲到了包公，那你再讲讲钟馗吧，师傅。钟馗，嗯，那些孤魂野鬼，因为鬼的话也有不听话的嘛，也有善鬼嘛，善良的鬼也有恶鬼嘛，对不对啊？嗯、善鬼嘛，就比方说你们的父母亲啊，什么什么，先下去到中阴身的时候嘛，都是一种善良的灵性，叫善灵，就不叫鬼了。那么鬼的话呢，钟馗这个。抓鬼的话呢，他抓那些恶鬼、恶灵，他在地府下面还在捣乱，还在犯法，还在作孽。所以你看，有时候有些人不该死的被弄死了，那这就是那些恶鬼搞的呀。那些恶鬼，如果他犯了戒的话，钟馗就去把他抓回来，放到地狱里去啊。哦，是这样，他是专门。那钟馗也打过吗？是吗？打，他主要问题，他就是专门管鬼的呀。管恶鬼的，他是抓恶鬼的，嗯，比方说有些人在人间，人不像人，对不对啊？就像鬼一样的活在这个世界，只要人家告到钟馗那里去，他就去，可以下令把他可以抓回来。那么这个人怎么抓回来的呢？这个人睡一觉，晚上突然之间得了个病，三个月当中就死了。他是三个月啊，一般都是通知三个月，下面要抓这个人的话，三个月。
给他发病期，三个月之后越来越厉害，最后死掉，就是这样。哦，直接可以告到钟馗那里了。可以啊、哦、可以啊，过去都告的。过去如果这个人一直阴暗中阴人家，过去有一个、嗯、有一个婆婆，对不对啊、嗯、有一个婆婆，她的媳妇老欺负她、嗯、一个婆婆又没有权，又没有利，又没有钱，什么都没有，她就信佛、嗯、她就声闻呀，她声闻、哦、她声闻声到钟馗那里、嗯、告到地府那里啊，他说这个人在人间这么欺负我，怎么他这个女的浑身腐烂，生那种怪病，浑身腐烂像梅毒一样的，三个月不到就死掉了。那是否弟子不明白，如果他不告的话他会也会有果报，无非但是他告的话快、啊、告的话快啊，嗯，告的话比较快、哎、啊，你比方说现在有人啊，比方说搞师傅啊，我不告，那么他也会有报应的，早点晚点，对不对啊？你要是把师傅惹急的话，对不对啊？师傅一般的我随缘了，我给他们一个缓冲期啊，他们自己会后悔的，因为这么好的师傅，又不是说你说师傅不好，人家就跟着你跑，人家都认识我的，又不是人家不认识我，对不对呀？哎，对。哎，你要骗也只能骗那些不认识台长的人，认识台长的人谁不了解我？都知道。啊，你看师傅这个性格谁都喜欢。对不对啊？实实在在的。但是啊，所以你看看他能讲到我什么？他能讲到我什么？什么都讲不了，明白了吗？那师傅，您遇到这，那如果您告，您跟谁说的？我首先我不告，啊，首先我不告，我最多就是我跟观世音菩萨说某某某我已经不承认他是我的弟子了。那么接下来跟观世音菩萨讲完之后，接下来护法神怎么处理是护法神的事情了。就是说他的所有的业障我不会帮他背了。他所有做出来，他在欺师灭祖了，他在背叛了，他在做造口业了，所有的全部会很快的就有护法神会去惩罚了。因为他不是我弟子，有弟子嘛，就比方说还有老师在帮他挡着，老师可以说哎，我来教育，现在没人教育了嘛，公安局就教育了呀。就这样的，哎，师傅，您是慈悲啊，您是菩萨心肠。我不讲，对对对，我永远。我今天早上跟他们讲了，我说情愿人负我，我不负人。人家可以骂我，我不骂人家；人家可以对我不好，我不能对人家不好。但是我可以防备自己，不要被人家伤害。我就这样，对不对啊？师傅，您刚才说的话，情愿人家负我，我不负别人。你孔老夫子讲的。孔老夫子讲的，对不对啊？做人就是这样，因为我们要上天的人，对不对啊？他们是不上天，他们作恶嘛，他们下地狱啊，就是这样。所以不要去跟那些下地狱的人搞啊，那对不对啊？明白了。那谢谢师傅您的慈悲开示。师傅今天卖到这儿来，弟子有个小小请求，今天是父亲节，您给自己做完节目，您给自己放一天假吧，啊，还不到一天的假吧，师傅。我今天很开心，今天父亲节很开心，非常开心。祝所有天下的父母亲都能够健康，都能够幸福。希望大家有慈悲心的人，不要因为父亲节就对父亲好，平时也要对父亲好。对不对？不要因为母亲节就对母亲好，平时也要对母亲好，那才真正的大孝，对不对啊？师父已经一直教导我们，一定要孝敬好我们的父母。对啊，这对也是学佛人的基础之一啊，好吗？好的，好，师父，好，感恩你，好，师父，再见哈。好，听众朋友们，时间关系呢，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广告之后回到节目中来。